在外边剪了三次头啊，都不满意，今天又被老师娘回来了。这次心灰意冷啊，真的没办法，还来找我给他剪。这次彻底的失望了，现在你看他这个表情，已经失去信心了，对剪的话。然后这一次回来，就非得要剪个光头，或者那个什么圆寸劳改头，就彻底的失望自己了。我是没办法，不能按照他的这个想法去剪。你看现在又发飙了，被他留稍微长一点，他也不愿意，非要剪短，就达到你们所有人的满意。现在就是这种心态。哎呀，我也是真的很无语啊，叛逆期嘛，没办法。哎，你看还是这样，已经失去信心了，没办法，不愿意。我们感觉这个也可以吗？为啥非得剪光头了？以前是让他剪，他一丁点儿都不剪。这是在外面剪了三次头发了，你看那在外面剪了三次头发，你看就真的没办法。这时候我呢，心态也崩了。俺给他讲还是不剪，但是死追心里想了不剪，但是手呢也是贱，还是给他剪的。剪到这个时候呢，我也感觉我自己心态都崩了呀，真的不好看，头顶还有个缝，这个缝真的没办法处理。给他怎么说，然而都不听。这时候我是心里面不愿意剪，但是手上可能是手和心就连不到一块，心里想不剪，但是手一直在剪。哎，这时候给他剪了，他自己也失望了，也感觉自己不好看，哎呀，彻底失去信心了。就这样吧，反正都是你们让我剪短的，我就彻底给他剪短，剪光都行。现在就是他连睁眼看都不看，好在这时候我也剪，我感觉短头发呀确实很好看，圆寸呢显然有在阳刚之气，我也就边说边聊。这时候他姑姑来了，他姑姑说确实好看，他姑姑又去叫他妈妈过来，他妈妈一看也可以，精神小伙嘛，然后阳刚非常阳刚，真的男人份，男人就应该有的样子。你看他弟弟也过来了，哎，弟弟也开心的不得了啊！哥哥真的变了，哥哥好帅，哥哥好帅，也夸呢，自己也睁眼看的。你看自己睁眼瞧瞧，瞧瞧，感觉还行吗？这时候他又一个表弟来啊，一看，确实是哥哥。本是心里边想的还可以，确实不错，但是嘴上还不承认。你们要我剪短，我就剪短，剪光。顿时，现在你看，心里边也舒服一些，感觉剪短也不是那么难看吧，还确实挺满意的。你看现在终于这样了，哎，这支舞啊，当时呢我心态都崩了，然后给他剪头发，真的这青春期啊，没办法。